假使不能公開妒忌，學習大方接受，同行時要殿後，誰冷落舊朋友？節日約我3位一體的慶祝，沿途明亮燈飾閃映着沉重，言談越熾熱，內在更冰凍。誰當初無心將兩方撮合，然後留低只得這寂寞人。仍是你們密友，呆望你們熱吻，應該傷感還是快感？能迴避嗎？我怕了，當那電燈膽編着你們來來回委曲中受難。一個我被撇低，卻又很不慣。要走的一剎又折返，能承認嗎？我故意當那電燈膽，他日你們完場時入替也不難。善良人埋藏着最壞的心眼，妄想一天你們會散，會選我嗎？知己都湧入懷抱，同情或眼淚，讓別個得到。留低的原因，一世的秘密，其實明知只得我是愛人，仍是你們密友，呆望你們熱吻，應該開心還是痛心？能迴避嗎？我怕了。藏着最